那我们进来之后呢，它有分你看我们点进来这个是你的首页你的首页。那这大图呢，就我再找时间研究看看。那这个图也可以换那我们就搜寻牛肉面看看牛肉面。好，那牛肉面呢，我就随便乱用了，好不好？对吧？那进来之后你可以从它的外观里面你可以自定。好，那这里应该是属于这个吧？这个，那你可以把它移除然后好选择然后上传档案。把这个加进来。那你看这边就换过来了，有看到吗？一项，然后储存。那你这里就是换过来了。这里。那这个是文章文章，到时候你的文章可以放在这里。那进来之后你可以看一下我先把这个关掉。好，我们进来之后，比如说我们点这个进来，然后去简介点进来之后，旁边要放什么？来，你们觉得旁边要放什么？这个叫侧边栏，你们觉得要放什么？好，放连结，还有放什么？我上次部落格不是有教你们，然后说你不知道，你可以去参考我的，我不一定我的准但是你可以没有灵感的时候，你可以参考别人家放什么东西。比如说我进来之后，我旁边就是放标签。标签重不重要？其实标签也很重要，标签也是一种关键字的一种什么意思？我是做给你看。比如说打上网络行销讲师，你们要找网络行销来上课，应该会找网络行销讲师，对吧？好，那我按 Enter。那你看好，第一页都没有我，第二页。有看到吗？好，这就是我。那我把它做标签，这个叫做标签，有看到吗？把它做网络行销教学，但是我里面有放关键字叫做网络行销讲师，所以他在做标签的时候，就可能会带到我，或是网络行销教学这样子的一个网站出来。所以标签呢，你可以用我教你们的方式，标签就等于是关键字的意思。好，牛肉面有哪些标签可以使用？把这些全部都用上去可以用的就用上去。所以你必须要到这里，这里会有一个叫做文章，有看到标签点进来，好就输入啦，说什么牛肉面，好，牛肉面做法，牛肉面食谱。鸡丝什么牛，然后牛肉面英文你也可以把它，就说你想做国际化也可以，牛肉面英文。然后牛肉料理，然后牛肉料理也有这么多炖牛肉料理，这样了解吗？
话呢，你看哦，这边是不是有近期文章、近期回响、会诊这些有没有？你可以从这个外观里面有个小工具，懂吗？小工具里面，小工具里面这里你就可以随便去做。像上次我们就做皮克邦，还记得？部落格应该还记得吧？好，那比如说你搜寻近期文章、近期回响、会诊，你不要就把它拉，你不要就把它拉过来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里面呢标签你可以加入标签语，那你就打上。热门美食哈，那就要储存。那其他不要就把它拿开。那月历你也可以把它放进来哈，哪一天？美食文章哈。好的话，你看哦，我把它重新整理一下，那这里就变不一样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分类呢？分类是什么意思？分类就是这里你的文章分类。那分类要写什么？你可以先把这个移除，你可以先编辑它，先把这个英文字母拿掉。分类要写什么？我请问一下了，像老许，你分类会写什么？就是你的分类，你文章的分类会写什么？这个不叫，这个不会有人想。牛肉面食谱，这样 OK 吗？比如说牛肉面食谱，好，更新。那你可以再新增分类，好，再新增一个分类。比如说还有什么？牛肉芝士吧，或是牛肉什么？哦，肉品选择哈。可是你肉品选择的话，肉品选择是一般人家会想到的，这个叫做关键词。可是如果说你想要让它一个类别的话呢，类别的提供，我有很多文章，我把它归类在这个类别，那你类别给它一个名字，懂吗？比如说像那个艾玛的那就拍照，比如说儿童写真，这是不是一个类别？是。大人写真是不是一个类别？是。那你牛肉面，你的类别是什么？就是我要很多文章，我就放在不管写什么文章，就是放在这个类别里面，懂吗？食材介绍 ，OK， 这个就是一种类别啊。比如说食材介绍啊，这就是一种类别。哦，那比如说你们自己去想，这样了解吗？懂吗？不懂就去参考人家怎么做，有哪些类别，你去把它列出来。那这些列别有什么用呢？就是当我点到这个食材介绍的时候，我就会有这么多类别出来。怎么说呢？比如说用我的网站好了，我进来之后，这边是不是有？是不是有标签？那我类别是把它放在这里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当我点网络行销教学的时候，它就全部都是网络行销教学的文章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所以你的类别呢，你要怎么去选？哦，或是说，应该做吃的类别应该蛮多，你要自己去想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类别做好之后啊，你看哦，我只要做。我把类别交出来看看，小工具里面有没有类别？分类，哦，这边就是有分类啦。你看，好，那看你是要选择哈，这个
我就随便乱打了。那你看你先要选择下拉式选章还是选择文章的数目？那我先输出了。好，那你可以看一下，我重新整理是，这里就会有一个叫做牛肉面食谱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你有类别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写文章了。文章这里就到文章这里有全部文章。那这个你可以先把它删掉，好，因为这是要预设值，你就新增文章。那文章呢，你就可以开始写啊，比如说牛肉面，好，那就找一篇牛肉面啊。比如说牛肉料理，这是类别，那你可以写几道？它有368道，可不可以你全部把它写上去，人家找不到你，我输力。这样了解吗？你有几道365道全部把它写上去，人家绝对找得到你，懂我意思吗？啊，那比如说这个是，我就随便学啊，啊，比如说像这个，啊，我就复制起来啊，到这里贴上，然后在这里，把它复制起来。就大概复制一下这些啦，那你们自己去想，现在了解吗？好，进来之后有文字之后，那给它一个特色图片吧，就点进来。好，那你的特色图片是，至少给它一张好看的。好，给它一张好看的。那标签呢？标签要用什么？标签要用什么？牛肉面啊，能了解吗？逗号，那还有什么？牛肉面食谱，然后还有什么？牛肉面做法，这是不是人家会找得到的关键字？那新增。那分类是要分类在哪里？你自己选，这样了解吗？比如说这是牛肉面就牛肉面，好的话就按发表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你重新整理一下，我把这些删掉。点回到你的首页，这里就会有一篇牛肉面的部落格文章，这样了解吗？点进来，这个就是你的文章。懂吗？近期文章有没有人回想？类别、标签，你什么时候写的？那当然这边还可以增加啦。那你增加之后，你就可以像我这样子，比如说我随便点一篇，像我就砍入我的 FB、我的 Line， 哦，还有类别，这就是那个日期啊，近期的文章、近期回向。这个是电子报。什么叫电子报？就是当人家对你的网站文章有兴趣的时候，输入 email， 你不用再寄给他，电子报会自己自动寄。你只要发表新文章，它就自动寄给你，这样懂吗？电子报。那标签，啊，那这个是图片啊，这些就是收网指数，这样了解吗？特色图片就是在文章里面有一个。底下就有一个特色图片，在文章有没有？全部文章，然后你按编辑，底下就会有一个特色图片，上面这里啊，点一下，它会出现你的文章的底图啊，这个，好，那就点一下，进来，这个就是你的特色图片。这样了解吗？这样知道。好，那像我这个都有特色图片，就是点进来。就是特色图片，就是你看到的第一张的图叫特色图片啊。
这样懂吗？啊，就是你第一张图用的特色图片叫图片，但是你们在写部落格的时候，建议你们图片和文字内容不要去抄人家的，不然人家就说抄袭。所以你看到这些内容、这些图片都是免费，内容都是我自己打的。像这个，我花了2个小时、1个小时、2个小时时间打这么多，这样了解吗？那什么时候发文的？2号发文的。所以我也是，你看我也是1个礼拜，看1月。这就有灰色，就是我发文的，我也是大概1个礼拜，就是2篇或是1篇，这样懂吗？也是这样去经营的。哦，你没有去经营它，怎么可能会有流量，会有人看？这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你必须要去经营，去写东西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那你看我现在累积也是写了，大概每个月都有在写，从11月、12月、1月、2月都有在写。那写习惯就好了。那你不想写的时候就不要写，你有灵感的时候再去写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好，那你们试试看看这个部分，就是从类别、标签和外观的小工具，这些都是 WordPress 最基本的东西哈，最基本的。好，给你们。